有人说，蓝眼泪是来自大海深处的礼物。站在福州新区的海岸，千层细浪中，蓝色的光芒在脚下闪烁。夜幕降临，乘着海浪抵达沙滩，形成大海。生命中的每一个瞬间都值得珍惜与感恩。来这里，与大海共赴一场蓝色的梦幻之旅。